中国我所采取方，故乡爱国矣，如果此生叫故乡，往生叫他乡，怎不忧其满怀，去向无涯的大荒。如果此岸叫故乡，彼岸叫他乡，怎不痛心疾首，在流离失所的路上。所有的故乡都是一首哀歌，此岸与此生不过一场虚妄。而生活好似一座舞台，一所巨宅，又能比作城堡监狱，仍能在限定的时空里担任命运指定的角色，但没有一人听从山野里的布局安排，除非斗角戏上台便已夭折。无论剧情如何发展，悲喜交集，雷雨交加，大闹戏耍，哭泣叫喊，最终都盼大赦而去。大赦爱以若常承担，大赦恨也寒风刺骨，大赦有情终被无情恼，大赦愁云惨雾阴雨连绵，大赦破墙而去，冲破一切阻力，改去心头台词的牵绊，面向自由欢呼，面向观众大喊。然而大梦却火又被一条抓钩收进河岸的世界。三，停尸房也叫等候室，凉风习习，夜深冷静，只有这时所有的一切才与之贴切真实，不再虚伪势力。人生之此，不仅枉然多余，而且荒诞不经。血液别再找我，我也不想把血打你，哪怕呼吸有呼吸生取的贪嗔痴疑欲望与居意。恰在此时电话响起，急愁于边的铃声恨不得能把死鬼抽醒，好像找不到活人绝不罢停。他才不管命日都要奔赴火线，化作青烟而去，就是追在行人为情所苦也已万一，为何紧追不舍，响歌不停。世人都是这样，明知徒劳无益，仍是不依不挠，拨出了号码也不放弃，直到有一个声音冷冷的回应，撒手而去，意味着一切已经结清。十，一只抛向深渊的桶装满后清空，清空后再把吊绳放下，多少故事人物流血变作流血账。由于地上的人口之物爱与恨的谎言随着日月之楼转动，重复再现，一一活在清谈，只印证着我们曾经活过的年头岁月。五，生命是个发光的躯体，如果阻碍不停，夜色里的萤火虫，寒冬里的篝火，一闪一闪，露天剧场的荧光棒，空港之夜起飞盘旋的飞机，成年早起的蝴蝶花环，睡梦中苦行如泪的楼局，傍晚炸开炸火的昙花，消肿即逝的月下美人。这么多光照连局，玉器银河，音乐三弦，流向神秘的远方。月光雨水，只待有一天心外来客登临，发现这个已经沉寂寡欢的火球曾有人类聚居，
只因奶血熏炒已经枯干。六，当凯撒的军团占领莱茵河谷，他赢得了什么？虚空。当拿破仑摇马阿尔卑斯山楼，他赢得了什么？虚空。当王座周围环绕着一批龙城和哀灵者时，他赢得了什么？虚空。当山海的执着坚守终于撬开了时间坚韧的敌墙，他赢得了什么？虚空。虚空之囊里收紧一切，权力、名声、土地、财富、美人与奴隶，又把一切挪掉。虚空是石油唯一的奖赏回报，为虚空而战，骑在虚空的马上，迎着虚空的大风，冲向虚空的阵地，夺回虚空的战利品，最后倒在虚空死神的怀抱，尸骨无存，连影子都找不到。七，从何而至？一场默许，雪把它变来，雪让它消失，在期待和渴望时，不期而遇，又绝尘而去。惊奇与戏弄几番重现，时光恋人朋友，你的父母兄妹，从何而至？一场默许，雪把它变来，雪让它消失。喧哗朵朵，百果展枝，转眼间全被收走，了无踪影。帽子、披风、白手套都是疑点，不要让手掌牵引视线而去。时光真实与虚幻，命运多舛，难遂人愿，终究一场默许幻影，不可预期太深。八，为什么这里这么熟悉？家谱里的家，由小到大，一辈子不可能抵达，偏偏被不断强化。经过一次次烈焰转化，实际上只有一个，听起来无比广大，干扰鸟语鸟巢的比例，却不按它的愿望建造，平局呼吸。世界末日就此来到，有什么担忧害怕？有什么必要强夺争吵？值得夸耀，骨与肉，脚与血，一同剥离烂掉。没有一只瓷罐和官宣，不显得空空荡荡。没有了手腕，手表也停止了滴答。事后才真相大白，原来活着就是一场胡闹，只有死亡永生，一些活着的都会死掉。九，梦是活着时的出路，也是死后的回放。只有在床上死般的躺下，梦才会光临登场，让荷叶施法。没有谁站立着做梦，白梦不过一段笑话。梦与人生，上半场连着下半场，魂与魄，又与日与月，照耀在坎坷无光的路上。天亮了和梦醒了，并不意味着光色，而意味着方向。十，很久很久以前，我去到绍兴，刚刚抵岸，便听一声鱼子的吆喝叫唤：“哎，起茶嘞！”
声音高亮而清脆，在风尘仆仆的楼边折一声长唤，把我定居在生的故乡此岸。我也多么希望在去向望乡彼岸的一天，有这么一声高亮清脆的沏茶声把我迎接召唤。